李盈莹是扣球的时速超过106公里啊！中国队是不敌意大利队，止步了8强。 今年第一年主打冠，可能肩负的使命会不一样，压力会大一点吧，然后反倒影响我自己的技术发挥。我觉得遗憾就是没有跟更强的对手有交手的机会，因为我们没有进到四强嘛。我觉得竞技体育有赢就有输，这很正常吧。我觉得更多的是我跟女排的拼搏精神不能输。我们可以技不如人，但是我们不能输的拼搏精神。我觉得是一个起点，今后我还是会奔下一个奥运会去努力吧。因为我才22岁，下一次的比赛中我会在这方面做得更好。